正好，那个在这边为各位访问到我们今天讲师之一 Ace Key。那 Ace Key 觉得今天自己的表现怎么样？一开始第一场不太顺，但第二场看起来蛮顺利的。好。那觉得我们今天做这样子啊，有没有什么感想？感想真妹太少，真妹太少，我没有看，我要看高中妹啊，下次就是要找女校办的啊，对不对？这样就没问题，一定要找我。这一篇这样就不能放上去 YouTube 了、啊，对不对？没有了，还是要照放啊，对，还是照放啊，对啊，然后直接传给文娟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没关系，他了解。OK。为什么你不了解？你说好了哈，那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其他学员讲的？没有，没有，好吧，那就跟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说拜拜吧。拜拜，小波再见，拉拉再见，拜拜。